欢迎收看《寻找台湾感动力》，我是陈嘉怡，我们要带您走遍368个乡镇市区，一起寻找追梦的故事。在今天节目的一开始，先邀请大家思考这样的问题：如果只有一只手，您会如何面对自己的人生呢？我们要带大家来认识这位大厨，他叫做郭新忠，天生他就缺少了一只手掌，这样的缺陷一度让他很害怕面对人群。但是啊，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之下，他到了叔叔开设的餐厅去工作，当时厨房里的师傅都嫌他，这样的人我要怎么用呢？他自己也怀疑自己，别人两只手都忙不过来了，我一只手办得到吗？但最后他就用一只手反转人生。如果不认识他的人，都会觉得说这是天方夜谭吧。好像没怎么教，就一下子就会这样子，就是哎，其实他们也是不知道说我是哎慢慢在学的。锅炉前那个忙碌的身影，利落的把食材放进菜锅，开始施展他的拿手绝活：炒、炸、煎、煮。不一会儿，一道美食就出炉了。红彤彤的大砂锅淋上了泰式椰奶和红咖喱粉跟辣油混合而成的酱料，鲜嫩蟹肉吸饱香辣酱汁，还有些许蛋花点缀，色香味俱全。把这道风靡泰国的经典料理带到台湾的，就是主厨郭新忠。第一眼看到他，都会发现他的左手好像有点不太一样。今天我们要做一个鸡胸肉的处理。这道菜的话，就是我们泰式料理里面也是非常有名的一道菜，叫做椰子鸡肉。首先的话，我先把它先切片，先把那个筋给它去掉。将鸡肉切成薄片后，用大火快炒，再淋上椰汁咖喱，让香味完全融入其中。每咬下一口，不但尝得到鲜嫩的鸡肉，还有股淡淡的椰香跟微辣口感，吃起来很下饭，也是来到这里必点的人气菜肴。各种食材到了郭新忠的手上都能轻松解决，两三下该去皮的去皮，该划刀的划刀，所有动作一气呵成，速度之快让人完全不敢相信。我要控制刀子，要控制虾子，所以说两边要，这边要控制刀子，然后虾刀子要控制，要来使力啊，借力使力用割一下这个背，所以要割得刚刚好，也不能割到它断掉。这个也是靠自己的方式啊，就是师傅他也没办法说教我说来用这个方式这样子啊，所以说我的方式只有适用在我。没几句话的时间，又完成了这道料理泰式生虾，用辣椒、蒜头等食材做成的酸辣酱淋在生虾上，不但去除腥味，还可以杀菌，吃起来又开胃。对于吃进肚子里的东西，郭新忠很在意。进厨房里的食材可不能马虎，每一家都要经过郭新忠的认可，才会成为配合的厂商。一旦品质不好，就会停止合作，没有第二次机会。就像客人对料理的要求一样。刚才这一只是，1600。嗯，1600把它拿1600。怎么挑？这样怎么挑？是这些东西，然后我们量真的很大，就是靠厂商的一些配合度，因为我们也不可能说每天在挑一些小量，虽然我们量都那么大了，而且在店里面就非常的忙碌，不像说一般的单点一样，他可以说慢慢精挑细选去做那些。如果厂商配合不好，我们第一个新店就马上就说换掉了。对，肉都装上去好了。老板，447，新台币哈，不是美金哈，美金，贵了。熟练的挑菜跟店家寒暄，灿烂笑容始终挂在脸上，
轻松面对人群的这一幕，是郭庆忠从来没想过的。15岁那年，从泰国北部的美斯勒来到台湾，因为左手的缺陷，让他害怕人群。走了，阿妈，新年快乐，谢谢，谢谢，谢谢。好，一看就知道嘛，说人家就就会看到注意看到我的右左手这样子，我就想说，可能会比较害羞，就是第一个就把它藏起来啊，第二个就可能就是不跟他们讲话，就自己慢慢的默默的离开这样子，所以说还是心灵上没办法打开这样子，把自己封闭起来，不知未来如何是好。当时叔叔刚好开了一家泰式料理，缺人手。郭庆忠就这样踏上料理路。那时候刚好是餐厅正需要人手的时候啊，他就叫老板找人，老板说有人啊，有人在你的旁边，他说叫你找人，找的这样子人，我要怎么用？听到这句话，反而激励了郭庆忠，他下定决心要做给厨房里的师傅看。他开始观察其他厨师如何切菜，更利用中午休息时间拼命练习。大家都在睡觉时，只有郭庆忠还在厨房里不断磨练刀工。哇，他那是一定的，那免不了的。这些伤口都是比较深的，这个都比较那个，比较有纪念价值的。在地就对。对对对。其实他花的时间比别人还要长，还要多，哦，其实这里面这个过程里面，不能说没有挫折，也挫败过嘛。但是他必须花别人两倍的时间去，就是适应跟学习厨房的工作这样。不管是鲨鱼啊，不管是剥虾，还是切高丽菜丝啊、片肉啊，这些都是。我自己慢慢的练了一两年以后，才可以得心应手，才可以上手的。克服切菜后，难题又来了。只有右手的郭庆忠，怎么炒菜一样靠着苦练，练到背部韧带发炎，到现在都还会痛。第一次做出来的菜，永远的记得就是一个炒空心菜跟炒马铃薯，这两道菜炒给自己的员工，自己的同事吃。第一次炒出去焦了，空心菜焦了，空心菜焦了就把它倒掉了，然后再炒一个马铃薯出去也焦了，又把它倒掉了。拿起手中的锅子，不断翻呀翻，将米饭跟鲜虾、凤梨等食材全加在一起炒到入味，但这还不够，还得一直翻锅，让每一粒米都要均匀受热，这饭才会炒得粒粒分明，不粘湿。再加入香料拌炒一会儿，最后摆上肉松、腰果、葡萄干，增添颜色跟口感。而这身好功夫可是他努力练习的成果，但当时没有人知道他会做菜了。直到某一天，师傅实在忙不过来，于是郭庆忠拿起菜刀帮忙处理食材。这一幕让厨房里的人全都惊讶不已。丢到我前面来，我就把它噗噗就切好以后，大家就全部就很忙的状态之下，全部停下来看，全部都眼光就会全部都看到我那边来，说真的假的，再切一次。那时候我第一次看的时候，我就有点目瞪口呆的这样子，奇怪，你的手这样子居然还可以比双手健全的人还要自然这样，对对对，而且他利用他身体一些这个肢体的这个技能去协助辅助他。苦练三年，终于成为能炒能切的厨师。当时才22岁的郭庆忠已经是一家餐厅的主厨了，但天生的缺陷让他始终担心外界的眼光。直到听见美食家柯俊年的一句话，才豁然开朗。就是说，你的缺点就是你的优点，啊，人家做得到的你也做得到，你做得到的人家不一定会做得到。那句话提醒我，把我的整个心全部都打开了。学会肯定自己后，郭庆忠燃起前所未有的自信心。自从他提醒我这句话以后，我就觉得说没什么大不了的，什么事情都可以解决，可以面对的。在
28岁，他走出叔叔的店，自立门户，开设泰式餐厅。一刀下去，马上听见酥脆声音。郭庆忠精准地将虾饼切成8等份，外酥内 Q， 口感层次分明。再加上酸酸甜甜的特制酱汁，去油解腻，清爽滋润，虏获大小朋友的味蕾。这么多道菜，你最喜欢吃哪一道？月亮虾饼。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还不错，它里面虾子蛮多的，还蛮大块的，对啊，口感吃起来。就蛮 Q 的，对，跟外面比起来，我觉得这间算比较特别好吃的。我喜欢这个清蒸柠檬鱼，为什么？因为它的口感很好，很滑润顺口。因为一般泰国菜这个都是必点的，对，对，所以我们一来我们就先点这个，就可以看出这家餐厅它到不到底。那你觉得？我觉得很好。光临，你好，来，上面请。那跟您重复一下，明天晚上的7点半，就是黄先生三位。到底美味深深吸引着饕客们，即便中午用餐时间不长，仍是人潮满满，电话不断响起。虽然身为老板，但郭庆忠坚持自己把关，盯内场也盯外场。会不时关切客人的用餐情况。不好意思，这是我名片。你好，你好。不好意思，谢谢。哎，你好。哎，请问第一次来我们这边用餐吗？还是来过好几次？哦，老同学，老同学。哎，请问菜色还可以吗？这样子。啊，谢谢谢谢。那我们的这个莱曼皮蛋是比较稍微比较跟别人不大一样的，我们是用那个泰式的辣酸辣的来做。今年38岁的他已经拥有2家店。回首往日那段辛苦的日子，虽然难熬，但也让自己更加坚强勇敢，才能达成厨师的梦想，更成为激励人心的最好例子。如果不认识他的人，都会觉得说这是天方夜谭吧？对，但是看过他从事厨务的工作之后啊，会觉得说，哎。天下好像没有不行的事情，这样。正巧这句话也是郭庆忠这一路走来秉持的精神。他说自己并不是天资聪颖，能走到这一步，靠的就是不服输跟苦练。散客来的比较多一点啊，他说看这几天应该是春酒，那个尾牙过去了，春酒还会，可能这几天啊放假前后都会有一些那种散客临时会进来的。想说。找工作，像我们这种人找工作不简单，就是硬咬着牙把它磨出头，再来想，所以一待就待了差不多8年10年。讲真的，我不是说是什么，就是天才型的那种厨师，我是就是靠努力而已。突破重重困难，郭庆忠做到别人认为不可能的事，即便未来路上仍是会有难题，他也会勇敢的坚持下去，因为唯有人定才能胜天。一句话就是认真去做，不会，人家不会亏待你，人家一定会看得到。独臂料理王撑起了一个美味厨房，郭庆忠最后认清了自己不是弱者。在下一段节目当中，我们还要去看看一间不起眼的小面馆，为什么美食家会封它为全台北前三名的美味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台湾人热爱面食料理，在台大附近有一家开了28年的小面馆，老板娘李妈妈今年高龄70岁了，但是永远挂着一张和蔼的笑脸。这个外表装潢虽然毫不起眼，不过啊，美食家胡天兰却说，这里卖的面食呢，可以说是全台北排名前3名。李妈妈把每个顾客都当成了自己的孩子一般疼爱，不管是备料、汤头，甚至桌上摆的辣椒酱，她全部都是亲力亲为，不假他人之手。也难怪老顾客一吃将近30年。
艳红色的辣椒在李妈妈刀下红得通透，美不胜收。穿着围裙的史云芳，顾客昵称她李妈妈。每天一早，她将采买好的新鲜辣椒切丁，红绿辣椒的比例得控制在5:1，这样才不会过辣。绿辣椒更让酱汁散发独特的新香气。轰隆隆巨响，食物调理机迅速将红绿辣椒打匀。李妈妈弯着腰吃力工作，原来她的腰曾经受伤，难以挺直，但厨房里的活儿还是坚持亲自动手，只因顾客指明要吃李妈特制的独门辣椒油。慢慢的，差不多看到一个，它已经好像要熟的时候，再开稍微开火大一点，时间拿捏的刚好的时候，它有一个那个辣椒的一个香味，因为炒太熟了就没有那个味道。关于煮辣椒酱，李妈妈专注的身影在这个小房间28年如一日。煮好的辣椒像是注入了灵魂，颜色鲜活，香气腾腾，也开启了小面馆美好的一天。啊，现在辣椒就是每天开始第一项工作，就是辣椒最重要。我觉得李妈在炒辣椒蛮用心的，她不会是说就是随便炒炒这样子，她就是会很认真，可能花1到2个小时把它完成这样子，所以她每天的辣椒都是新鲜的。李妈妈的辣椒酱有个特色，爽口、新鲜、温润，却不会辣过头。一般不吃辣的顾客都能尝上两口，拌在面上，这是李妈妈慈爱的滋味。因为每个客人都喜欢吃我炒的辣椒，有的时候他们一咳嗽我就很担心，哇，糟糕，我今天辣椒是不是太辣了，害得他们吃完了会咳嗽，我马上就给他递一碗绿豆汤，我说对不起啊，我今天辣椒是不是很辣，他说没有，是我呛到了。对啊，祖籍陕西的李妈妈专做外省臊子面，煮面的艺术则传承给儿子李振铎，江湖上人称二哥，长得严肃，煮起面来可是铁汉柔情。好，现在我们开始煮面。这个是细的拉面。煮面一个很重要的就是，一定要滚水煮面，这才叫煮面。如果说只是不滚的水，那叫做泡面。吃面处处是学问，但二哥的招牌臊子面为何能与众不同呢？新鲜的金针，不是黄色的，那个是烟熏过的，这个是新鲜的。新鲜的金针很贵，偶尔长太凶，无奈得用金针菇来替代。其实臊子面本是陕东关中地区的传统面食，但二哥巧思把干面改成汤面，加入台湾人最爱的勾芡，以碎肉末增添汤的香气。更厉害的还有这个，这个就是我们臊子面里面最大的秘诀，这个人家学不走的，大概就是一些中药材、香料之类的，把这个东西加在臊子的汤里面，好香哦。另外以猪脚肉、木耳、红萝卜当配料，一定要搭配粗面才对味，光汤底就有10几种味道巧妙融合，难怪这位庄先生一吃就是20多年。从他们一开幕我就吃到现在。像臊子面来讲的话，它里面放的料跟外面的一般吃的臊子面料都不一样，口味完全不一样。料就很扎实啊，又有木耳，又有红萝卜，然后面的 Q 劲又很好，然后我觉得这还蛮饱的，学生吃，就我们这个年龄吃应该还蛮 CP 值蛮高的。这个都是鸡胸，我们这个筋要卤过，差不多2个小时。客人吃得开心，厨房中李妈妈却没闲着，为了制作麻辣鸡丝面，肥美全鸡已经准备就绪。这个就是麻辣鸡丝里面我用的材料，鸡胸肉。哎呦，我的腰没有力气了。这个鸡胸肉比较嫩，比较好吃。李妈妈挺着腰伤却停不下来，准备制作的麻辣鸡丝面是店里招牌，卤汁当中有嫩葱、香蒜、老姜，还有八角，卤过后鸡肉均匀上色。美食评论家胡天兰一吃就惊艳不已，大赞这是全台北市前3好吃的面。
光是上头鸡丝就很费功夫，不用白斩鸡，也不用刀切，而是天天以手工现卤现丝。你这个鸡丝可以稍微再细一点。为什么要再细一点？细一点的话，客人吃起来会比较口感会比较好一些。连鸡肉都有极高要求，因为麻辣鸡丝面是母子俩的得意之作。花椒辣油的香气覆盖下，鸡丝与麻酱拌出的细面滋味不同凡响。以四种酱汁调味，更细心加入小黄瓜水，增添清甜香气。有小孩子吃到大，然后上大学，到现在结婚，带着小朋友继续来吃，那我一定要是考虑他们健康啊，因为他把这里当着他们一个临时的家，因为我家他们就会回来吃个中餐啊晚餐，所以我的里面东西我尽量简单，不要油不要咸，让他们回去吃的身体依然的是很放心。台大学生跟这家店的感情就是还蛮多学生会就是一来再来的吧，对，然后就会跟老板变成好朋友。这个是那位先生的，还有个李妈妈的小面馆临近校园，对许多台大的外籍侨生而言，吃一碗李妈妈的面就想回家。外省口味酸辣面也颇受欢迎，香滑口感加上一大匙白醋，豆腐木耳细火慢炖，煮好后碗里的细面闪闪发光，每一口都有胡椒香。它的酸辣面就比较有特色，就是它的味道我蛮喜欢的，那蛮特别，真的是有酸有辣，那它的内容很丰富，对，然后吃起来面条的口感真的特别好。他做东西有一个很奇怪的地方，他是凭感觉在做菜，他不是凭他的说以前跟谁学了什么东西，他觉得这样子这个东西加那个东西他味道会比较好，哎，果不其然真的还不错。李妈妈对做菜有天分，美感也遗传给儿子。大儿子李天铎是知名建筑师，但二哥郑铎却选择了不同的人生道路，陪伴妈妈谨守家传的小面馆，成为外省臊子面的二代掌门人。28年前刚开店时创业维艰，一路陪妈妈走过。当初是因为我爸爸快要退休，然后我妈妈很年轻，那她想说那么年纪轻轻的，然后就不晓得要做什么，那就干脆开间面店吧。二哥的爸爸从公家机关退休后，热爱料理的李妈妈决定开个小面馆，让一家人有个落脚处。年轻时的李妈妈风姿绰约，优雅迷人，想不到对于开店却毅力惊人。疼老婆出名的李爸爸可舍不得她吃苦，看我太累他很心痛，他会安慰我不要那么辛苦，所以他也不会怪我，因为做这个生意是我坚持的，我逼他去找店的，对，那就他很疼你啊，哎，对对对，他从来不会跟我什么口角啊，吵架是更不可能的。我爸这个人嘴巴最甜了，这一点我真的是我跟我爸比真的是差太远，他会抱我妈，哎，亲我妈。遗憾的是，李爸爸10多年前中风过世，家人只能透过照片来怀念。李妈妈曾因此低潮了一段时间，这里曾充满丈夫的笑声，也是李妈妈几十年来最浪漫的回忆。因此经营再困难，母子俩都不能放弃。特别对于食材，李妈妈可是龟毛出了名。哎，老哥，老张。哎，老张。哎，啊，新年有好吧？哎，明白明白明白，哎，啊，我嘛是赶快叫上，哈。哎，位于大安区的新安东市场专卖肉品，是二哥必来采购的地方。猪肉得选黑毛猪，价钱稍高一点也无所谓。他们是买这种真正土猪的后腿肉，后腿肉因为它没有筋，适合做绞肉啊。它也有加上它的猪皮是这么厚的。它是属于它那个胶原蛋白比较多，肉一定要新鲜，拿来我是第一眼我一定要看，对，不好的话我马上打电话过去，我说你这样子我就会就去换。嗯，这个一岁这个一岁，小姐挑鸡腿也要挑特肥的，二哥对于鸡肉的要求不亚于猪肉，
因为每碗面中那令人魂牵梦萦的汤底，通通都要靠高品质的土鸡长时间熬煮而成。就是用鸡骨头、鸡脖子，然后鸡皮，然后再加上姜，其实很单纯的味道了。现在很多店都已经不再做熬高汤这件事情了，我们还是坚持用古法来做。对李振铎而言，父亲的辞世固然令人伤心，但却让他更认命，承担起照顾母亲的责任。很多厨房粗重活儿早揽在自己身上，不让高龄七十的李妈妈去碰。接着要去哪儿玩呢、啊？去哪玩？好，你计划。近几年只要休假，孝顺的二哥就带母亲出国玩，只怕再玩母亲身体玩不动，他们足迹踏遍中国大陆、日本。照片中李妈妈笑得像个小女孩，但腰上的威胁仍如芒刺在背，出国都得带上护具。希望她身体好，我能够带她去更多的地方玩。她是一个好妈妈，对。调好的这个鸡肉哈，我先把它倒下去。李妈妈说，李爸生前不太爱吃辣，因此另一道招牌辣子鸡丁面，辣度适中，精挑细选的鸡丁肥嫩硕大，在辣油中先炒出香气，再拿来拌面，口感独特。除了面食，卤味是不可不吃的强项。我们把佐料都加下去了，看一下。李妈妈手巧不说，心思也细腻，在综合小菜卤味里，自制猪耳朵、卤油豆腐、素鸡、海带结，还有白水卤的花生米跟凉拌小黄瓜，搭配起来营养又漂亮。这猪耳朵更是大有学问，尝起来不止脆，还有肉冻的口感。你喜欢吃猪耳朵？好啊，我多给你一点。钱不要，我们不要去有那么现实。你喜欢吃是我最希望的，所以我就会多加一点给你。那这种做法，外面我到现在没有吃过，介绍很多朋友来吃过，只有100%，大家吃过以后，大家都说很好吃。顾客的肯定是支撑小店的最大力量。曾经陪母亲守住小面馆的二哥有点遗憾，认为没法在外开创事业，但如今小面馆却做得有声有色，多少饕客慕名而来。做这种小吃其实很辛苦，然后又没有太大的成就感，然后又赚不了什么钱，使命感嘛。我相信一个人一辈子能够做一件事情，持续的做将近30年，我相信应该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吧。那至少这一点我做到。就是一份使命感，让母子两人守着一间小店28年，爱却很少有机会说出口。但李妈妈在厨房中忙进忙出的身影，弯着腰却不休息，已经用行动来阐述伟大的母爱永不止息。你辛苦了，老妈一直跟着你哈，跟着你一直辛苦下去，没有关系，我们继续做下去，加油。好的东西无需广告，自己会说话。在下一段节目当中，我们要带您去品尝，相传这是清朝乾隆皇帝也情有独钟的美食米干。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半世纪以前，国共内战，有一批游击队员从台北边境撤退来台，落脚在桃园的忠贞新村。来自云南的少数民族饶八妹，当时她也是带着两个女儿，还有身兼游击队和情报员的女婿，一起来到了台湾。就靠着她的家乡美食米干，一开始从只有4张桌子的小摊贩开始做起，到现在已然成为了当地特色美食的代名词。接下来透过我们的镜头，就带您去尝一口这充满故事的云南米干。
对，三个大哈，三个大，好。老店背后总有说不完的动人故事，端上桌的滋味像是记忆的钥匙，总能开启那些曾经存在的生活。对李家姐妹来说，米干不只是母亲留下的家乡味，还有着战乱时代的苦难。半世纪前国共内战，抑郁后来台的游击队员和眷属有50,000多人落脚桃园忠贞新村。老店创始人饶八妹和两个女儿李诗梅、李福英，还有早年身兼游击队员和情报员的女婿王根生也在其中。就是把我们在家里面家乡在金三角那个地方的那种一些小吃啊拿出来卖。那一开始我们都还不敢全力投入啊，毕竟是怕生意做不好嘛。那就我们就晚上回来就把材料准备好，第二天呢就请我们岳母先来市场上做生意。你好，两位吗？他在35号。苦尽甘来，当年4张桌子的小摊，如今已发展成3个品牌、10家店面，同时也成立了中央厨房。我们现在呢，来看一看我们这个大厨房，就是目前供应我们10家店的一些基本的食材啊、香料啊，跟一些酱料的部分。老店的主要灵魂米干，每位从选材开始酝酿。我们米干呢，选米来讲，我们是要用再来米，那要选稍微老一点的，好，它的水分会比较少，那做出来的那个米干会比较没有那么的黏，啊，它比较会爽口这样子。米浆的磨制除了生米，还得加上熟饭。米呢，最少要浸泡6个小时，啊，要让它充分的泡软。磨米浆的时候呢，我们还要再加上一定比例的熟饭，因为生米加上熟饭，那个米干的延展性跟弹性才会有。如果是全部是生的，那个米干就会是脆脆的，好，它蒸的时候会裂开，就不会有延展性。铁盘涂油避免粘黏，淋上米浆后送进秘密隧道蒸煮，不到3分钟热腾腾出炉，还得隔水降温。等这个米干凉了之后啊，热热的很容易撕破，所以要等它稍微凉一下。好，我们就把它就晒衣服一样把它挂在竹竿上面。过热的米干不只是易破，也容易因为高温闷热而变质。等于它会等它凉，如果不凉的话容易坏，因为会热气闷在里面，对，比较容易坏，因为我们没有加防腐剂，然后也没有很多的添加物，对，所以呢要等它凉透。然后凉透之后呢，我们就用像折毛巾一样。好，开店超过30年，多余步骤仍坚持手工制作。李福英坦言，也曾尝试机器代劳，但品质不如预期。我觉得可能是压力的问题，他把那个米整个压得被平板烫过，你知道？你知道那种感觉，它就是死的，它不活，没有毛细孔。然后当你煮在汤里面的时候，它没有吸汤，它就整个是，你知道，就是滑的。同样是云南的经典美食米线，则因为纯手工制作太过繁复，直到17年前才正式推出。米线也是我们云南非常传统的米食，那大家去云南玩都知道，吃到米线的机会比吃到米干的机会来得大。这样，那我们来到台湾之后啊，因为开店那时候只有一家店，那这个米线其实它的整个制程如果没有机器的话，是有一点 impossible。相较于米干，米线形状细长，容易断裂，制作过程无需加入熟饭，水和米浆的比例也大不同，不只是大幅提升 Q 韧度，冰存后口感也不受影响。米干就是经过冰箱之后，它的口感会变差，好，所以当我们长店长得比较远的时候，米干的品质上面好就会有这个考量，所以呢，我们后面才16、17年之前才加了米线这个东西，因为米线可以先半成品。后面再加煮之后变成新鲜的米线。同时间，另一头的锅炉正在处理的是老店另一招牌牛腩米线的汤料。李福英透露，这道美味来自眷村妈妈的好手艺。每个妈妈或者是每个叔叔都有他的拿手菜，
然后大家会互相交换。那这是妈妈的朋友，其实她很擅长烧这道菜。那以前过年过节啊，我们也都会跟她拿腊肉或香肠去跟她换。那后面我们开始就是做生意之后啊，妈妈就跟她学到了这一道，然后一直留到现在，变成我们还蛮明星的产品。经过穿烫去除血水肉末的牛腩，加入炒香的特制汤底辣酱，滤除渣渣，避免影响口感。牛腩则是得经过高温高压的洗礼，送回老店，简单加工就能上桌。Q 脆的米线浸润，香气浓郁，又带着微辣的汤头，搭配软嫩入味的牛腩，令人回味。而除了主食米干米线，云南小吃里颇具代表性的小菜豌豆粉，则由姐姐李诗梅亲自示范。可能以前比较穷吧，就是过年或过节要吃丰富一点，平常是没有吃这么麻烦的东西，因为它还要经过泡，然后要磨，磨了以后要沉淀，沉淀好它的芡还要分开来，然后等这个水滚的时候才可以放下去。对，放下去那稀稀的时候吃，我们就叫稀豆粉，然后饭凉了吃就叫豌豆粉。冷却后凝结成果冻状的豌豆粉，切块后淋上特调酸辣酱汁，清爽开胃。另外还有考验刀工的大薄片，就是最好吃就是这个啊，中间这些。对，猪头皮只取真皮层，洗去油之后冰镇提升脆度，片成0.1公分不到的薄片，搭配酱汁，酸辣 Q 脆的滋味在嘴里共舞。你在后面当助手的，你要看这边有碗，然后把它拿回去啊，都满到掉到到处都是。什么都刚刚好就好了。紧盯店里店外的每一个细节，30多年来坚持坐镇老店，亲力亲为。李诗梅和老顾客的互动就像是老朋友。啊，今天怎么有空？来拿香肠。哦，这样子啊。哦，这样子啊，那你不先打个这个电话给我？甚至对于老店的家族故事也略知一二。我很喜欢听王大哥讲他们抑郁的故事啊，他就讲说他们，我们60几年的时候这里已经很好了，对不对？他们那个时候还在逃难。民国54年，年仅15岁的王根生就加入部队，同时身兼游击队员和情报人员，也在22岁这一年，在缅甸山区认识了傈僳族的李诗梅。因为我们打仗的关系啊，打仗打到他们那个地方去了。打败仗？是吗？打到那边去以后呢，我们部队遇到的话，一定会有民生必需品嘛。他们就在当地，他们是当地人呢，就拿些东西到我们部队里面去卖。那看到他，哎，人长得真的很漂亮啊！谢谢。他带的东西啊，我就全部给他买了。因为我们那时候还很小，所以根本不懂，就觉得哎，自己东西还蛮好卖的这样子，还不知道哎，那个人是喜欢我来看我，还不知道，因为那时候才10几岁。对，一年多后，两人在山区完婚。婚后情报员身份一度曝光被抓，考量安全，王根生一度将李诗梅一家送往台北，来台定居开店。初期由李诗梅的母亲饶八妹掌勺，两个女儿则是妈妈背后最得力的助手。因为分身乏术，李诗梅最终未能完成学业，外人听起来也许有些遗憾，姐妹俩很能自我解嘲。还不错啦，现在能现在可以看得懂，只是偶尔会打电话问你说花数的数怎么写。他英文比中文好。对，这两个是蛋肉，所以你要做记号哈。30年的时光，不只是让小摊变大店，米干口味也跟着丰富起来。鸡蛋、肉片、猪肝搭配黑猪大骨汤头的招牌口味，几乎每桌必点。姐妹俩透露，这样的配料组合其实是早年待客加料的结果。刚开始我们做生意的时候，其实没有加什么东西，就是大中小碗，就是阳春型的米干。那后面就是有的时候客人来啊会。
自己从家里面带一颗蛋，有的人还带肉，就是切好从家里来，你带它煮这样子。对，啊，这边传统市场，也就是他们会买海鲜、买青菜，反正就很多东西让你煮。对啊，后来我们就从客人比较常带来的那个食材上面去着手，然后现在就有加蛋、加肉、加猪肝。当年靠阳春米干起家的小摊，如今在桃园已几乎成为云南米干的代名词。也许我们以目前的状况来讲，对很多人来讲小成功，或甚至不算成功。但是我们从你知道那个荒山野岭、山沟子里爬出来，然后到今天，对我们来讲，我觉得应该跟郭台铭差不多。啊，大家兄弟姐妹常常坐在一起聊，其实还蛮开心的，就是用自己的双手走到今天。大时代的战乱曾经是这一家人不愿提起的苦痛，如今他们不只是大方分享，还将老照片和故事融进装潢，同时还展出相关文物。搜集情报用的道具一字排开，乍看就像是电影道具，对曾经担任情报员多年的王根生来说却是如数家珍。请抽烟，给你点火，点的时候这个一按，这里面因为这里面还有底片嘛，就把这个你的相片照到了。近身搜集情报的时候用的，它本身就是一个照相机跟一个打火机的结合，它的伪装的东西嘛。不只是投入文物的搜集，王根生这些年对于保留家乡传统文化更是不遗余力。每天晚上7点钟一到，距离老店脚程不到10分钟的云南文化公园里，总有一群人聚在这儿唱唱跳跳，源自三国时代的打歌，随后演变成云南少数民族的传统歌舞。三国时代，孔明征南蛮、征蒙古的时候啊，他兵力很少，他于是呢，他用空城计，把精兵集合起来，烧个火，开始打跳，后来。孟虎看到哇，好多人哦，就认为是非常多人，所以他就不敢袭击这个营区，就撤退了。后来这个相传下来就变成打仗的歌，这叫打歌。那后来一般民间呢，就把慢慢演变成一种这个婚丧喜庆呢也打歌，男女谈恋爱也打歌，一直流传到现在。不止一次从战火中逃出，一路从缅甸、台北再来到台湾。过去对他们来说，米干里不只有乡愁，还有流浪的记忆。如今则是母亲留下最珍贵的资产，一家人在台湾安身立命的滋味。饶八妹的长女李诗梅曾经这样回忆说，当时刚到台湾的时候，每到过年听到了鞭炮声，总是会让他们怕到睡不着觉，因为这个鞭炮声很容易联想到逃难时听到的枪响。直到来到台湾，慢慢的安居乐业以后，做噩梦的次数才渐渐变少了。从异域到了台湾，落地生根，现在他们开出了漂亮的花朵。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俗话说民以食为天，就算台湾早年的经济条件并不富裕，对吃的依旧是不马虎。在今天节目当中，您所看到的料理似乎也都可以看到他们在逆境当中飘香。不管是从台北异域来到台湾的米干，或是独臂神厨端上桌的好料理，甚至是一个不起眼的小面馆，它也喂饱了许许多多的穷学生。他们对料理的用心不但感动了他人，更丰富了自我。我们会继续带您去寻找这股感动台湾的力量。感谢您今天的加入，我是陈嘉怡，我们下次见。